这是哪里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这不是中国啊！这里是韩国。是的，总裁，少爷现在似乎清醒过来，目前还没有什么特别的行动。但这样做真的合适吗？我可以帮助少爷吗？好的，我明白了。这太可怕了，我们的少爷太可怜了，我该怎么办？